转让声明：资江小松山长平路甲一段87号地段无偿转让给无锡，转让人物3项，是不是？哎。 三叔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给我留块地？胖子一路都很兴奋，而我却有一丝疑虑。在去的途中，我收到了一个好消息：上周的仓库事故总算是有惊无险，所里已经将吊藏棺椁进行了妥善的转移和保存。 还有那些吸入毒气的仓库员工，也已无大碍。至于那几个闯祸的，相关部门也对他们进行了批评再教育。这次事故让我知道了自己的身体状况。我给小哥打了个电话，告诉他。 我大概时日无多了。这辈子，我经历了很多冒险，对人对事，都早已了无牵挂，只有从小带我长大的三叔。我想在死前知道他的下落，求个死而无憾吧。 咱们先去看看，然后再去办个过户手续，这不是踏实了吗？我去，这是块坟地呀！这手机没信号啊！你再好好看看吧，是这儿吗？气象站。你三叔给你留个气象站干什么呀？ 想什么呢？来都来了，进球吧！三叔逗你玩的吧？这块地只能盖阴宅。 你先到楼上看一下，一会儿这儿集合。好。上面都看了，什么都没有。破气象站，都废弃好多年了。你三叔对你是真够好的啊！这是让你养老啊！这收拾收拾，下半辈子就过去了。咱们干脆开一个密室逃脱得了，别光咱俩找啊，让大家都来找找。到时候就在这个柜子后边安一密室，对吧？里边就写仨字逗你玩。然后这机关啊，就在这抽屉这儿。你，哎我去，怎么了？哎哎。 胖子，你嘴开过光了你？出口成章啊，这是。
吓人一大跳啊！这是。怎么了？你们吴家的铜牌。行。天真，先别急啊，咱们要不再找找？这个打火机上有一个3字，这是我小时候在3叔打火机上面刻的。不可能，这肯定是个骗局。有人设了一个圈套，让我以为这是3叔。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是我3叔？想骗我？你别拦住！别这样啊！你们拦住我干什么呀？找啊！天天，冷静点儿，冷静点儿！我怎么冷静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刚给我3叔还活着的希望，就马上让我找到他的尸体？与其这样，不如让我一直认为他只是失踪了。戏曲，你3叔是票友啊？还藏床底下了？你看看，他不会是听戏曲听得走火入魔了吧？那盘磁带上面都有编码，那就是说，这里边已经录了别的内容了，编上号，方便你3叔自己查找。找一下有没有能证明他身份的东西。我必须要弄清楚他到底是不是我3叔。这慢点，别划伤你3叔啊！快！
紧把它擦干净。这钱包算是爆了浆了啊！什么呀？什么东西啊？你三叔叫过杨大广吗？杨大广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死的这人不是你三叔。但是我们现在证明不了这个身份证是属于这具尸体的。你看照片啊，你看这照片，你对比一下，你看这额头，你再看这颧骨，这就是一个人呐，杨大广。你三叔这老狐狸没那么容易死，天真，情绪会让一个人的智商降低。闭嘴！把毛巾给我。再看看吧。哎，哎，看，这是你三叔吗？是不是？对，这是那杨大广，对不对？这在人身上呢，你三叔能偷人钱包吗？这，你先别说话，你看，这女的还挺漂亮的啊。陈文姐，谁？陈文姐，你认识啊？你三叔的旧情人？你看这眼神啊，这看你三叔这眼神直勾勾的，有意思啊。没那么简单，荒郊野岭的，干嘛去了这是？还弄着一大录音机。在这个工作证的背后啊，刻了个044。你看这个044。花子，警方把尸体移走了吗？对，警方已经确定这不是刑事案件，让看看这是不是家属东西。让我想起了在五道口搞打口袋，那会儿真挣钱呢。哎，哎哎哎！什么声音啊？哎，关了吧，太难听。哎，领导，好像是风声。哎，我知道了，这些磁带啊，就是人家气象站的资料，咱拿错了，给人送回去吧。怎么可能？他气象站的资料，他藏床底下干什么呀？这杨大广什么癖好？是什么纸？怪兽。雷声。哎呦！什么？完了，真听不见。他在听雷。听雷？
全是雷声。我不听我都知道里边全都是雷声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不是每个地方都一直都会打雷。杨大广要收集这么多的雷声，我算了一下，起码得10几年。所以只有唯一的一种可能性，就是雷在哪儿，他在哪儿，他一直追着雷声在跑，他是一个追雷者。那他听雷，他要干什么？听不爱听听，你以为你是听雷明星啊你？你不怕做噩梦啊你？你吓死我了你还吓死我了呢！这还有个人样吗？天天听雷，天天听雷，都快听成雷公了。睡觉，没收了。哎，怎么回事？还想理论理论啊？别说话。真不啊！你中邪了？干嘛呀？啊！你哎，干嘛去？天天。我之前把那些磁带消磁，就把这些雷声都录在了电脑里。现在这个录音机里面的声音，是我刚才在外面录的，2条音轨，10年前杨大广的声音，刚才录在外面的声音。两个雷声一模一样。我不知道杨大广的这个雷声是在什么地方录制的，但是10年之后，我刚拿到磁带没几天，我就听到了一模一样的雷声。这是为什么？这是为什么？那只有一种可能，这个频率的雷声经常出现。10年前，杨大广听到过，10年后的今天，你又听到了。相同频率的声音反复出现，不管是叫床还是雷声，只能说明一个事情：这里面有隐藏的信息。隐藏的信息。我三叔到底想干什么？他不仅给我留了块地，还留了个谜团给我。他就是想让我了解重复的雷声，这不符合科学规律。他是不是陷入阴谋里了？如果他还活着的话，他为什么不回家？他到底想告诉我什么？难道说还有其他人在听雷？问你二叔，江湖老妖精。
三爷，小三爷，三爷。 二叔，小子敢偷袭我啊！哎，二叔，嘿，他们怎么都跪着呢？今儿我起来的时候啊，就全都跪这儿了，不知道谁安排的，想给我压力。我已经报警了，他们要是再跪着不起来，我就让警察来处理。看，二叔啊，那条短信是三叔发给我的，我觉得他很可能还没有死。二叔，不，二叔，有你的！二爷，他来了。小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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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心！开路！哈哈哈哈哈！让他进来。金老伯，单人模式，好好练习啊！二爷，二爷是我做生意的老师，在老师这儿你们要叫我五哥，听见了吗？是。辈分不能乱。来坐，二爷，您这是？坐下说。叶二爷。薛老板最近生意做得不错，哎，二爷过奖了，过奖了。您甭客气。我听说九门霍家锦上珠拍卖行的买卖，你都分去了不少。那批原青花瓷的拍卖，让你赚得满钵满盆吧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那批货是霍家的。锦上珠最讨厌别人的筷子插进不该插的碗里。霍家不想起诉你，不想把这件事情做得太难看，所以他们买了我的铜签，想让我从中调停。薛老板，你有什么想法？二爷，我怎么可能敢抢锦上珠的买卖呢？这肯定底下的人不懂规矩啊！跟你们他妈说过多少回了，有些生意不能碰，就是他妈不听，当耳旁风啊！二爷，多谢您替我管教下面的人，这事儿您还得多帮忙。只要薛老板还是我们吴家的朋友，这忙我愿意帮啊。但是你就这一下子，也太没有什么诚意了吧？两个选择，一就是你自己跟霍家去解决这件事情，他们有合同，打官司赔死你。二，头顶着这个签子跟茶杯，走出我的家门，只要茶不洒，这件事儿就算了结了。二爷，您看这么着行吗？霍家给您出多少钱，我出双倍。我说什么来着？这薛老板的生意做大了，还真赚到钱了。二姐，记住了啊，
一会儿上门去要这份钱。是二爷。不过，您还是得顶着签子跟这个茶杯出去，千万别撒了。小心点，哎，小心点啊，小心点，老大。别碰我！不能扶，老大，来，慢点啊，老大。太爷，留着，以后没准能还回去。走，走。小秦，你的年纪也不小了，我知道你一直有自己的想法，但是近些年你一直都在走弯路，这不重要，最关键的是想想父母跟亲人，好不好？我知道你是个挑剔的人，你二叔呢也不是个随便的人。你看这些姑娘全都是我跟你学摸的，好好看看啊。如果你这些还不满意的话，我再给你挑一批。二叔，我年纪还小，我得以事业为主。甭给我偏，你还小啊，都快40了，挑一个，好吧？那房子我给你买，车我给你买，你现在是该给我们吴家留个种啊。是，可是二叔啊，你身体那么好，这留种的事儿，你也想？如果你不按照我说的去做，那咱们算算总账。来，你在我们吴家盘口走的账应该是370万，5256。哎，我可以把零头给你抹了。行，那欠债还钱天经地义的事嘛。等我吴山区有起色了，这些钱我马上都还上。30年，最多30年，30年之内全部还清。30年啊？对，30年。那你得把利息给我们吧？利息是吧？该还。不就还个利息吗？来，扫一下二叔。我还利息是吧？利息多少钱？行。二叔。我这手机转账一天最多1万块钱，这也不够还的呀。要不然这样吧，等回去之后我拿上银行卡去银行，把钱全部给你转。不用，哎，干嘛那么麻烦？POS 机来。有点欺负人了啊，二叔，这太过分了呀！我来了是来跟你说钱的事儿的吗？我来是说三叔的事儿。从头到尾，你有没有听懂我说的是什么话？三叔的事儿，轮不到你管，你也管不了。他的事情我一定会追查下去的。如果你三叔再跟你联系的话，让他来找我。那要是他失踪，真的跟听雷有关系呢？那有没有关系跟你没关系。你还别不服气啊！这吴山居那点生意你都打理不了，你还能打理什么事儿？好好看好你的铺子。哎呦，对，来，我郑重的跟你介绍，这几位啊，丰乳肥臀，长得干净，好生养。我跟你说吧，哎。
不是？我叫你一声二叔，你倒是对你亲侄儿好点儿啊！我给你介绍对象了，放肆！你一介绍还给介绍400个，他哪有功夫挑啊？你找我呀？我有功夫啊，我也得传宗接代嘛，不是？这条短信是我三叔发给我的，我还是要参与。行，我得找你二叔求情去。求情？我才不找他求情呢，我还不让他参与了，我自己偷着干。偷着干，行啊，我支持你啊。我已经找人查过他的资料了，听了也可能只是个幌子，要查就要从源头开始查。这么说，吴邪在气象站发现了他三叔的信息。八成是的。行了，继续盯着他，有什么情况第一时间告诉我。没事儿，那我撤了。嘿，这什么村啊？这是，怎么一个人也没有啊？哎，手机信号也没了。天真，你手机有信号吗？没有，老乡，把鸡都宰了吧？老乡呢？这年轻人可能都出去打工去了吧？饿着吧。但是这确实安静的挺奇怪的。走了，胖子。哎哎。上着手呢，肯定没人啊。哎呀妈！这老人家，你走路不沾地啊？这吓死谁了？这是！哎呀，这个不是杨家那个小子吗？您认识这个人啊？全村就是他们家一个外姓吴，还出了个大学生呢。这小子聪明啊，好像还进了个大单位，好些年没有看到他了。哦，他家里还有什么人没有啊？没有什么人呐，他父亲啊得了尿毒症，早几年病死了，家里早就没有人了，房子呢也被泥石流冲掉了，找不到了。大叔，被埋那个房子在哪儿呢？那顺着往上面走，后面那个山坡上，那个地方啊，本来有很多房子的，被泥石流埋掉了。你们外乡人啊，最好不要去啊，我们本地人啊都不大会去的。怎么了？以前的人都说，我们这块山头啊，被雷公诅咒过。听过雷公说话的人啊，耳朵里会生出像珍珠一样的东西，其实是一种疾病啊。很多人嘛，觉得奔走掉了。泥石流一来，它便会形成了木牢牢个坑，很危险的。胖子，哎，走了。谢谢啊。哎，回头再找您聊啊。哎。二爷，就这。二爷，上回小三爷匆匆忙忙走，就是在查这件事儿。这小子是一点没学会啊！那个短信把他引到这儿来，不是为了看尸体的。这儿有个密室，他就是没有发现。把这堵枪给我打开。
这木头框子是用来做什么的？这种框是用来放置老壁画的。壁画整片割下来之后，就把它们卡在这种框里边。看来这以前是有人在修复老壁画。这是老手法，手艺人，不是学校里教的那种方法。这上面还有很多切割下来的多余的部分在上面。以前做壁画修复的，有几个人是用古法的？据我所知，吴爷爷当年对修复老壁画很擅长。难道说不，和三省年龄相仿的，现在怎么着也得有40、50岁了，有这样的人吗？小三爷之前在这外边发现了一个叫杨大广的尸体，会不会是他的手艺啊？我看过那双手，是个粗人。所以说，在这里修复壁画的应该另有其人，这得去查一查。真是功夫不负有心人啊！胖爷我来了。胖子，他们还真是挺专业的。这么一块壁砖呀，也就在25公分左右，爬起来还挺顺手。这不对啊，天真，这不是他们家老宅啊！看样子被泥石流埋之前，这儿已经给封起来了。估计是藏着什么宝贝呢。喂，哎呀，这洞口也太小了，这羊这都是小个儿吧？你怎么不说是你胖呢？哎，这感觉，哎呦，这味道，舒坦。哎，看看，讲究啊！你看这生活气息。哎呦，装备够齐的啊，还有发电机呢。这没油了，哎，我宝贝呢？宝贝呢？哎，这儿。还给胖爷我堵上了，你堵得住我吗你？哎，等一下，胖子。慈父杨公桂龙，顾贤考杨公西安，这么多人名儿。天真，这里大有乾坤啊！这是碑文，里面应该是个祠堂。杨家把祠堂放自己家里了。这是自闭症啊！祖宗不给憋死了？咱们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吗？哎，就这么点地儿。胖子，估计这回你会失望了。啊？这个祠堂的年代啊，不会太久，里边也没什么值钱的东西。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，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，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
星辰无限，静谧而摇曳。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临别一句誓言，变成失恋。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。对未解的探索，依然那么炽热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穿梭在风中，在无限的时空。世界以前